连日来，河南多地持续遭遇强降雨天气，郑州等城市发生严重涝涝，情况十分严峻。灾情发生以来，解放军和武警部队持续奋战在抢险救援一线，全力保障人民群众生命财产安全。郑州市受强降雨影响，河南省阜外华中心血管病医院大面积积水，最深水位已达4米。医院近2400名医护和患者受困。接到险情通报后，火箭军某部、武警河南总队以及民兵预备役人员迅速出动兵力，携带救援装备前往医院，展开人员转移、运送生活物资等工作，在大水中开辟了生命通道。根据现场情况，多路救援官兵相互配合，采取先重病后轻症的运送方式，小心谨慎地把每一名患者送到皮划艇上展开转移工作。经过官兵24小时不间断转运，困在医院的2400多名人员全部转移到了安全地带。咱们紫荆来了，开始有希望了，非常感谢咱们紫荆。受连续强降雨影响，7月22号，河南省新乡市卫滨区平原镇积水东村渭河超过警戒水位，防护堤部分地段出现塌方，存在溃堤风险。接到中部战区指挥所命令后，陆军第83集团军某空中突击旅钢刀连出动60余人、3台车辆，紧急赶赴现场，展开排险工作。到达任务地域后，官兵采取搬运沙袋、加固木桩等方式，对塌方地区进行填补修复，并与当地工程机械车辆严密配合，在溃堤地段设置了防护区域。经过7个多小时的奋战，我们已经完全控制了堤坝的险情。目前我们正在对堤坝做最后的加固，下一步我们将继续投身到防汛救灾的工作当中，展现好人民子弟兵的过硬作风。河南郑州洪涝灾害发生以来，武警河南总队先后派出2000多名官兵，展开多个水库、河流和10多个险点的抢险救援任务。21号，鹤壁市防汛应急响应级别从2级提升为1级，鹤壁市多处水位已经超警戒水位。当天下午，武警鹤壁支队出动150名兵力，辗转3个县区，共搜救转移群众600多名。22号晚，浚县三河口大坝突发多处管涌，官兵又紧急赶到这里封堵管涌，加固堤坝。23号凌晨，官兵仍在紧张作业。排险除患。在安阳，强降雨导致市区发生严重内涝，河流水位超警。22号早晨6时，武警安阳支队出动9台车辆、60余名兵力，紧急前往安阳市宗村、李七里村展开抢险救援行动。我部经上午4小时紧急排查搜救，现已解救51名重点人员，转移至安全地带。22号凌晨，强降雨导致贾鲁河开封市尉氏县赵迪村段决堤，2000多名群众被困。接到险情通报，武警开封支队30名官兵成立党员突击队，携带铁锹、麻袋、救生艇等工具器械，在凌晨4时许到达现场，逐户展开排查，转移被困人员。23号凌晨，已成功转移1000余名被困群众。目前救援工作仍在紧张进行。受连续强降雨影响，焦作市大沙河水位持续上涨。7月22号22时30分许，大沙河修武县环峰镇段大堤以北的村庄农田已遭受洪灾，情况十分危急。接到险情通报，武警河南总队焦作支队紧急出动80名官兵，携带铁锹、沙袋等抢险救援器材，连夜奔赴一线展开救援工作。截至23号凌晨5时，武警官兵共搬运沙袋5000多个，加固大堤200余米。目前官兵仍然坚守在抗洪抢险一线。我总队先后担负8个地市的抢险救灾任务，成功处置险情36起，修筑加固堤坝4000余米，搬运装填沙袋约13万个，疏散转移被困群众22600多人。下步我们将继续发扬一不怕苦、二不怕死的战斗精神，坚决打赢抗洪抢险主动仗，不负主席重托，不负群众期盼。